同齐关心天气，今仔日各地拢是好天，稳定的天气。咱同齐来看温度，天气真稳定，日时温度阁会回升。要提醒乡亲，各地挖稻的时，高温有机会到30度至31度，会感觉较热。不过今仔日的低温嘛，敢若只有20度至21度尔，日时暗时温差真大。在较宽阔的所在，受辐射冷却效应的影响，温度会阁较低。有诶所在温差会差到10度。若今日透早上低温是出现伫新竹的关西，只有16度半。另外，今日只有东半部外海有10-12号尔，今日全台湾的雨水拢真少。这款好天气会一直维持到拜六礼拜，伫后礼拜则阁有新的一波东北季风会到位，后礼拜则会落雨，也会变天。